I'll do everything in my power to find Miss D. I swear I will. And when I do, oh, Peggy. Amanda? 当然你啊，看起来看起来最简单。奇怪，你做的物件哪会无共啊？你这是另外一个作品就对啊。所以我来讲，为啥你要搭物件？因为你爱搭一寡互人感兴趣的物件。这就亲像你伫网络顶头，你要甲人讲你的作品的时阵，你袂当茫讲对方一定会查，对吧？亲像我安尼讲，我若即摆你讲即句话了后，我无应你，我无应你，我继续我算我的，我就无讲话啊，我就袂去查你的物件，但是我即摆有兴趣，我才会查，所以。我意思是讲，你爱互对方对你讲的物件有兴趣。无啊，我要查啊，但是我有兴趣啊，但是我有兴趣啊，我靠咩？你这样真奇怪咧，我有兴趣拢袂使啊。但是我无想要，我无想要干那要抬杠啊，因为我想要看新物件，我想要了解新的物件啊。啊无干算 D4， 你刚才即个，我头拄算叫做 D4， 啊 D4 是啥物件？你敢知？你啥物都唔知嘛？你带就走啊！你无好无？是咧。看几档啊，佫唔知我咧创啥，无好啊。我做一定拢是改变现实啊！啊，你后生拢无讲是要安怎改变，对无？ There's only one thing I need after work. Tequila. Straight up. Nothing mixed in. The perfect stimulation for my lead-filled brain. 唔是啦，我唔知啊，你咧创啥？你会当讲啊？ I wish I could have a drink too. 你也唔是工商啊，你嘛是甲咧讲，你开话题的时阵啊，你爱想讲这物件对方若有兴趣的时阵会安怎做？ Maybe I'll just try a little. 你知我意思？所以你若是无想要讲话，就嘛免讲啊。你知我意思？你要分享的代志，就是你想要讲的代志，而且迄个物件是会当分享足久的。你若无想要讲足久的，其实你免讲。我意思是安尼啊。所以无啥物顺抬杠，顺抬杠是啥物物件？顺抬杠是你看遮有偌济人，你甲因讲话，随波逐流，随波逐流，随波逐流。但是问题是，随波逐流才是好代志，毋是啊？无毋对啊，但是你即摆拄着的这个人是有兴趣的人啊，所以其实会当讲啊。 啊，就是了解啊！啊，你看我大看几档啊，佮唔了解我你嘛好啊！
我那是叫无电动机公主啦，我即摆算的敢是叫无物件。你嘛是一直咧互人打标签呢？我根本就毋是啥物恐怖游戏是公主好。你袂应该甲你讲啊，你袂当打迄种普通的标签，你爱甲我当做一个人。我知影应该就歹理解，但是你爱了解，一个人是啥物，一个人是啥物物件拢会算啊。无兴趣的物件，伊会甲你讲无兴趣。哦，我讲一般的情形哦，无兴趣的人，伊会甲你讲无兴趣啊，无兴趣就会使换话，就会使换话题啊，安尼意思。但若有兴趣，就是继续讲。这才是真正式的抬杠啊！这甲你的纯抬杠是无共的，你纯抬杠可能凊彩讲个问题，但我讲随波逐流就是一个最严重的问题。无应该随波逐流，应该是爱为一个方向去讲，因为即摆开会的人是你嘛，所以我会互你决定啊。但你若无想要决定的时阵，我就会家己决定。这物件，所以其实足侪时阵我拢边大决定，因为我会感觉讲，你若无想要继续讲，我嘛是你的想法啦。你若无兴趣，我嘛无想要继续讲。但我哪知影，我毋知嘛。所以我也是会讲啊，对。无犯他人这物件。进前嘛是几当前啊！我会看别人台的时阵，我会看足侪台的时阵，我定出现这种状况，我会去冒犯别人，但是迄无要紧，因为迄是你，迄是我家己啊，我家己是安尼的人，就是这是一个接纳家己的一个过程啊，就是家己是安尼的人。因为我对你的了解有可能是唔对，就是我即马对你了解是，你甲我相似，所以其实你免去烦恼讲你冒犯对方，你冒犯对方的时阵，伊会甲你讲，啊，就换话题啊。When a desire goes unfulfilled, it only increases in power, stagnating like a blocked pond. Those are the mementos I seek. Those are the kind of memories that will invite me back into the past.